大家，今天是12月10号，星期四，股市还是有一点点的反复。可是直到目前为止，说真的，整个股市暂时来说还是很难说是先高还是先低，因为恒生指数还是走在这个星期一的波幅中间。当然，一天还没能够突破26870点，其实来说也不算是进一步往上寻找高位。另外来说，一天还没有跌穿26256点，也不用太担心。我们先看看那个指数，早上恒生指数先低开167点到26335点，直到目前为止，大概下午3点15分，整天恒生指数最高是见过26434点，最低是见过26287点，等于说，总的来说还是走在这个月的波幅里边。其实到目前为止，这个最高的指数还是星期一的26870点，这个最低的指数还是星期一的26256点，等于说在这个614点的波幅里边，股市还是走来走去，直到最后一分钟，指数能够往上突破这个高位，也可能是往下跌穿这个低位，才看得到股市出现一个先高还是先低，暂时来说是看不到的。其实来说，在这个波幅里边，中间有10天跟20天线，10天线大概在26568点左右水平，而20天线大概在26522点左右吧。那等于说，指数现在要是往上能够回升100到200点的话，已经可以回升到10跟20天线以上。反过来说，要是再进一步下调的话，那当然是会吓死这个月的低位。可是直到目前为止，整个股市还是走在这个波幅里边，只要蓝筹也同样牛皮不动。当然中间来说还是轻轻的往上走高一点点，可是也没有什么大的突破。由于估压并不是很大，变成来说怎么样的回调的幅度，暂时来说也看不到，可能要到12月中左右水平，我们才能够知道到底恒生指数是往上突破还是往下跌穿。不过一直以来我都说了，经过了3916点的上升之后，要是从那个23124点到27040点来说，在这个波幅里边，由于累积的升幅真的是比较明显，所以在高台有1000点也好，800点也好的回调，其实很正常的。问题就直到目前为止，总的还是只有700多点的反复而已。基本上来说，要是从那个低位23124点往上看的话，股市现在是抓着高台而不下的。对十月份的股市，我觉得后一个阶段应该是往上突破的机会还是比较高的。大家不要忘记，十月份是最后的一个月份，很多资金都会稍微做好一点点，当然目的就是为自己投资稍微表现比较好。所以变成来说，在这个剩下的交易天，要是没有什么坏的事情发生的话，恒指还是有机会再进一步往上寻找高位的。可是不管是怎么样，就算是指数再往上走多一段，也只是这个波幅稍微往上拉大一点点而已，也并不代表是什么的。不过我还是维持我的看法，从那个9月25号开始的上升，这个是一个中期的上升，等于说后一个阶段的股市应该还是有一段往上挑战高位的。指数要是能够突破27040点的话，再进一步往上看的，我想应该是今年2月17号的高位28055点。我们尽管看一看到底是不是这样子。好了，下午的分析就说到这里啊。